欢喜嘛，无讲真正介欢喜啦吼。因为台湾吼，有真侪任务咱还未完成，所以听歌会使，看到遮个物件会使转来搁思考一下，未来搁有真侪代志通需要咱拍拼，好不好？这几年吼，甲咱开始办我主场的时阵，气氛较无共。14年是第一届办嘛吼，迄当阵迄年有太阳花学运，迄年有真侪人看到台湾的一寡处境，有真侪人、真侪少年人拢徛出来想要改变。这几年较毋是遮尔普遍，所有的台湾人的台湾意识都遮尔悬哦。但是大家毋通失望，咱做对的代志，毋免惊风笑；咱做对的代志，毋免惊风骂；咱做对的代志，毋免惊孤单。咱继续拍拼，好不好？咱会记你台龙先摆讲的，我主张台湾独立。灭火器嘛是，我相信你嘛是。我要面对抗欺负咱的人。